你什么意思？你在做什么呀？我这么做是为了你的清白。凯九，事情进展得很顺利，唯独军派来的人把司令部都给封锁了。很好，只要军火一靠岸，谭玄林的死期就到了。穆安卿那边怎么样？我已经让穆安亭把一批违禁的药品放进了穆家码头的仓库。看来我们只需等待最后的胜利了。来吧，选一副你喜欢的麻将牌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在做什么呀？我这么做是为了你的清白，只有切断你与外界的一切联系，别人才无话可说。我是个混蛋，用不着你管。我不管你与婉晴发生什么事，但现在你依然是他的未婚夫，你若出事必然会连累他。这次举报你是我副帅，你一旦露出破绽，他是不会放过你的，所以我不能冒这个险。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在为你的父亲做帮凶？我是在救你。救我？你救我的方式就是让我坐以待毙？你知不知道你父亲现在动用日本商会的力量置我于死地？你更不知道10年前他是怎么在罗炳文手中胜出的，就是因为这个山下春一。山下先生，日本人。报告，货已经到了码头，暂时存放在6号仓库。举报者提供的信息说是有10多箱步枪子弹和8挺重机枪。呵，这装备两个团都绰绰有余啊，这革命党大手笔啊。但是革命党的人并没有出现，货还在仓库里，可是没有人接应。是。这革命党没有出现。哎，左兄，你别这么看着我呀！我一直在陪你们打牌，我连司令部的门我都没出过，你不会怀疑我吧？现在下结论还为时过早。谭司令，不如这样，我们去码头验验货，如果是军火，你亲眼所见也不至于说我们动了手脚，如果不是军火，你放心，我们调查组一定会还你清白。好，就依你所言。好，请。张管，有什么问题吗？6号仓库今天所有到的货是不是都在这里面？张管，这个是9号仓库，6号仓库在后面。这不是6号仓库吗？顶上挂着6的牌子。啊，这个不是6。肯定是那个粗心的工人刮翻了牌子。难道是他？听我命令。谭司令，嗯，你自己的仓库你不知道错了吗？
左兄，我都跟你说过了，我就是个粗人，那在这做生意就是为了捞油水，除了钱一分不能少，其他的我一概不管。你问我，我真的不知道啊。这个时候错了，也未免太巧了吧？这就奇怪了，这批军火到底会去哪儿呢？顾小姐，好久不见。你是徐伯钧的副官。如果是晚清更换了仓库的号码牌，他肯定是为了用错误的仓库暂时拖住调查组，这说明他很可能是在我们检查九号仓库的时候把军火转移的。如果这个举报人看到了晚清转移军火，就不会等到现在才举报。如果举报人在木匠码头发现了军火，那以左参谋的脾气，他一定会带着我一起去，好让我当场认账。他不带我去，却又让手下告诉我这个消息，很可能他心里也没有底，所以他手里未必有证据。你自己的仓库你不知道错了吗？他一定是想炸，一定是这样。他会没事的，没事的。谭玄林到底把军火藏在哪儿了？我说了，我只是个演戏的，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军火。你们既然派人盯着我小叔叔，那这个问题应该问你们的人才对吧？你不用跟我兜圈子，你要再不说，小心我对你不客气。怎么样啊，女明星，刚才不是还挺嚣张的吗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我想弄死你，就像弄死一只蚂蚁。识相点，说出军火下落，我就放你走。我说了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就是弄死我，我也不知道。